亲造反失败，皇上下旨将家满门抄斩，我来送你一程。你这拍的什么玩意儿啊？这个炮灰跟我同名同姓，你几个意思啊？还被人扔进冷宫里勒死了！你个死丫头，你挺会公报私仇啊！主编您消消气，我绝对没有这个意思，就是起名的时候随便写的。马上把大结局重拍一遍。大结局已经跟平台的人敲定过了，没法改了。你，我现在就去找平台。主编，你怎么了？我3天没睡觉。哎，主编！我去，这是穿进那部宫斗短剧里了，有点意思啊。不对，大结局已经跟平台的人敲定过了，没法改了，没法改了。所以3个月后，原主父亲造反失败，我要被活活勒死，江家也会被满门抄斩，我却改变不了大结局。不好了，小主，柔妃说您通奸，皇后带着奸夫来找您兴师问罪来了。哼，果然来了。按剧情发展，原主被诬陷打入冷宫，死前3个月过得无比凄惨。哼，反正我3个月后必死无疑，干脆就放飞自我，痛快的活一次。谁敢伤我，我就创谁，不就是奸夫吗？哼，老娘就在这候着。江婉，你可知罪？臣妾不知，还请娘娘明示。妹妹，你还在装傻？这侍卫已招认，与你私通多日，证据确凿，你这可是死罪。来人，江贵人秽乱后宫，立刻绞杀！上！江婉，你敢抗旨？我抗旨怎么了？反正我早晚都是死，今天我就弄死你！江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好大的胆子！怎么回事？皇上，江婉与人私通，证据确凿，皇后来清理后宫，可她非但不认，还出手伤人，简直是大逆不道。你有何话要说？哎，你长得好像那个演员王轩啊。王轩？王轩算什么东西？也配和朕相提并论？回皇上，臣妾入宫7日，病了7日，连宫门都没有出过，怎么跟这侍卫私通啊？那为何柔妃说证据确凿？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江贵妃说继母难耐，逼迫奴才为她解忧。啊，对了，奴才这里可有江贵妃的赤色鸳鸯红肚刀？作者你他喵的看《甄嬛传》魔怔了是吧？这么小的肚兜也好意思拿出来呀？我没这么干瘪，看这个尺寸，倒像是柔妃的。你胡说八道！皇上，江婉污蔑臣妾，你要为臣妾做主啊！
江晚人证物证俱在，你可知罪？我认个毛的罪啊！明摆着是他造我黄谣。我都说了，我胸没这么小，我用不用当场给你试窗啊？昏君！江晚，你找死这成全你！暴君救赎系统激活，检测到宿主对目标江晚产生伤害意图，启动1级惩罚心绞痛。你很重啊！你能不能滚开？刚刚是什么声音？朕为何会突然心绞痛？因为你亏心事做多了呗！你先起开啊！恭喜宿主绑定明君救赎系统，只要您成功守护江晚，便可得到明君值。如江晚受到伤害，宿主也会受到惩罚；如江晚死亡，宿主同样死亡。谁在说话？谁在说话？简直荒谬！我知道了，是妖术，是你，江晚，你找死！警告！警告！皇上，你没事吧？你不会是想碰瓷给我安个弑君的罪名吧？警告！检测到宿主对目标人物产生强烈杀气，请立即冷静，保护目标安全。保护这个妖妃，朕乃九五至尊，岂能向妖术屈服？江晚，你我怎么了？你受委屈了！你说什么？竟然不疼了！皇上，江晚不知廉耻，与人私通，你怎么……闭嘴！来人，这个狗东西诬陷朕的爱妃，拖出去杖毙！是。皇上饶命！走！皇上饶命！皇上！皇帝怎么突然改口了？难道是畏惧丞相府的势力？你干嘛干什么？你堂堂一代明君，你还想对女人动手不成啊？皇后御下不言，罚俸3月，柔妃惹是生非，从即日起罚抄宫规10遍。皇上！陛下怎么翻脸比翻书还快啊？江晚，你最好给朕解释清楚，这妖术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什么妖术啊？别装了，如果不是你，朕怎么会？警告！宿主对救赎目标产生伤害意图，2级惩罚启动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！您这是突发恶疾，臣这去帮你请太医。微臣参见陛下。朕
沈迈，脉象所示，陛下龙体康健，无有大碍。胡说八道！既然身体无碍，朕又怎会突发心绞痛？温馨提示：心绞痛是救赎系统正常惩罚，建议宿主多与姜贵人互动，即可避免。姜婉，给朕滚过来！臣待才要回去，剩下3个月我还想百来享福呢，我可不能现在就被你掐死。陛下，新任务：陪姜贵人用晚膳，确保他今日饮食合口，否则将触发流泪惩罚。抱歉，怎么是你啊？本宫当是谁呢？这么没规矩，原来是姜贵人啊！姜婉，陛下今日不罚你，不过是顾及前朝罢了。长得跟个1.5米的小松鼠似的，我打不死你！给我弄乱了！姜婉，你个王八蛋！你怎么了？我现在很丑吗？哼，刚刚像松鼠，现在像土拨鼠了。要不你让观众看看吧。姜婉，你这个贱人，我会让皇上弄死你的！你诬陷我通奸，皇上都没杀我。我就打你几下，他会在乎你？你不过是仗着丞相府罢了，否则你连入宫的资格都没有。对啊，你也知道啊，我背后是丞相府，就算我位分不如你，又能拿我怎么样呢？你给我等着，总有一天我弄死你！等着你！但是这一次，我死也要拉你做垫背的。哼！陛下！陛下，你要为臣妾做主啊！姜贵人殴打臣妾，简直是无法无天了！请宿主维护任务目标，并且立即执行晚膳任务，否则将立即开启流泪惩罚。打就打了，因为打死你，以后不许再随便招惹他，听明白了吗？你怎能如此偏袒他？够了，朕没心情听你废话。来人，在，准备好珍馐美食，明日朕要陪姜贵人用膳。是。陛下，姜贵人把臣妾打成这样，你还陪他去用膳？我看还行啊。朕要做什么，何时轮到你来指挥？滚！走就走。小主，皇上对您可真好，不仅亲自抱您，还为您责罚了柔妃娘娘。傻丫头，她这哪里是对我好，分明是想让我成为众矢之的，然后借刀杀人。哦，小主，刚才老爷派人送了封信给你。是原主的母亲，姜婉这是在威胁我。翠竹，你去打听打听皇帝的喜好和厌恶。小主这是打算争宠了？好，奴婢这就去。要是我完不成姜华安交代的任务，
原主的母亲就会饱受折磨。还有3个月的时间，我肯定是无法脱身了。但是他或许还能离开相府。江淮安敢威胁我，就别怪我在狗皇帝面前多给你拉几分仇恨。皇上驾到！这狗皇帝怎么又来了？该不会是来找我算账的吧？皇上来啦！皇上有事？自然是来陪你用膳的。来人，布膳。这狗皇帝100个不对劲，他看我的眼神充满了厌恶，却又故意对我极好。难道真的是畏惧丞相府的势力？且让我试探一番。皇上，皇上，你怎么来了？臣妾来陪您用膳啊。妹妹，你该亲自服侍皇上用膳，先以金柱布菜，等试菜后需跪奉陛下。皇上，喂我。红色警告！红色警告！请立即满足目标要求。江婉，你怎么敢让皇上亲自服侍你用膳？你简直是倒反天罡！我操！爱妃，张嘴！他真是书中学习3公的暴君吗？江淮安的权倾朝野到什么地步，才能把暴君逼成窝囊废啊？等朕搞清楚你究竟用了什么妖术，就把你剁碎了喂狗！救赎之家舞，恭喜宿主解锁忍辱负重成就。既然他这么能忍，那我不妨再得寸进尺一点，探探他的底线。皇上，我还要吃虾。江婉，你简直是活腻了！皇上可是95之尊，怎么可能为你剥虾？爱妃，张嘴！皇上，你怎么能屈尊干这种事？臣妾愿意代劳。闭嘴！皇上剥的虾就是好吃，有些人吃不到呢。你吃不到，小心噎死！检测到目标对宿主10分满意。友情提示：其父在朝中势力已被宿主削去10%。这怎么可能？其父在朝中势力，宿主削去10%。朕怎么突然看他有点顺眼？朕还有事，你们吃吧，朕先走了。皇上，慢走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江婉，你少嘚瑟了！等丞相府倒台，皇上定会将你碎尸万段。
不信的话，你等着瞧。吃香吗？好吃，好吃。呸！不吃，嘴疼。哼。皇上冷落柔妃，还亲自为小主剥虾，这恩宠可是后宫独一份呢。若是姨娘知道小主在宫中过得好，一定很高兴。你个傻丫头，他这哪里是宠我呀，分明是在给我招仇恨呢。啊，那怎么办啊？柔妃不会因为记恨而加害小主吧？最后3个月，谁要是敢破坏我躺平摆烂的幸福人生，我就直接撞死他！啊！哼！姑母，你可要为柔儿做主呀！那江婉仗着江家势力以下犯上，连皇上都不放在眼里。他不知道你是哀家的侄女吗？也敢欺负到你头上？他不仅知道，他还说太后有什么了不起的，连给江家滴血都不配。岂有此理！哀家看他是活腻了。可是江家权倾朝野，我们轻易奈何不了他呀。好孩子，哀家教你一个道理，这砍树啊，要先断根，等他身边的人都死绝了，看他还如何嚣张。姑母所言极是，那咱们就从他身边最亲近的宫女下手。等江婉穷途末路，到时候我就能杀了他，替皇上除掉心头大患，皇上一定会更加宠爱我的。陛下，刑部急报，工部侍郎赵元礼贪污河宫银两的证据被人连夜投到了大理寺铜轨。赵元礼，他可是江淮安的乘龙快婿。正是。救赎进度20%，奖励江党罪证大礼包。若独宠奸臣之女便能换江山稳固，这系统倒也划算。江婉，你可要给这毫发无损的活着。来人，摆架雪香阁，朕都要好好感谢感谢江婉这个大功臣。翠竹，小主，怎么是你啊？翠竹呢？回小主的话，翠竹被寿康宫的翠嬷嬷带走了。寿康宫？他们为什么带走翠竹啊？嬷嬷说主子犯错是下人没能劝解，太后要严惩翠竹，这才将人带走的。他什么时候被带走的？有一炷香的时辰了。火急火燎的要干什么？哎呀，让开！姑奶奶现在没空搭理你。哎，他干什么去？回皇上，主子是去寿康宫。寿康宫，太后。住手！小主，你怎么来了？贵人还请让开，不要包庇这贱婢。谁让你们对他用刑的？主人犯错是下人劝诫不足，哀家受累替你管教下人，你还好意思来质问哀家？就是，江婉，我劝你赶紧滚开，否则别怪太后连你一起打。崔嬷嬷，继续。是。哎呦！我的人
还轮不到你们来管教。江婉，你这是要造反吗？来人，给哀家抓住他！不要！小主，放开我！放开！崔嬷嬷，给我打死这个贱婢！哼，遵命。不要！不许打崔主！既然他犯贱，那就两个一起打。崔嬷嬷，给哀家往死里打！是，打死江婉等于除掉江家在后宫的眼线，皇上一定会奖励我的。不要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怎么回事？真的心口好痛。小主，警告！警告！救赎目标受到严重伤害，宿主将承受5级性绞痛惩罚。皇上，怎么了？小主，你快走！奴婢命贱，不值得你对我这么做。是我连累了你，别怕。救赎目标生命值下降30%，若目标死亡，宿主将同时死亡。究竟是哪个蠢货敢伤江婉？定要将这个狗东西碎尸万段！把严青给这叫来。是。住手！住手！皇上怎么来了？皇上来做什么？你个死老太婆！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今天老娘不打死你，都算你命大！江婉，你好大的胆子，还不快给哀家住手！太后，江婉如此大逆不道，简直令人发指。要臣妾说，就应该把她抓起，关进慎刑司。真是不好意思，光顾着修炼爱情，忘了修炼你们两个傻逼了。站住！别跑啊！别跑！宿主，英雄救美的时候到了，你快上啊！可以上，你倒是告诉我，谁是美？别跑！皇上救命啊！江贵人彻底疯了！来人呐！小主，你没事吧？都怪奴婢不好。我没事，快，不许哭了。皇上，您看看江嫔呀，她照着丞相府的势力，竟敢对太后和臣妾动手，简直是大逆不道，罪该万死！你一定要对她严惩不贷呀！来人，卑职在。违反宫规者，鞭打30。是。你个杀千刀的，你敢讲老娘的嘴！你打本宫做什么？皇上让你打，打的就是你。皇上，臣妾做错了什么？林婉柔，你在太后面前搬弄是非，从今天开始降为嫔，每日掌嘴30。以后再敢胡言乱语，朕绝不轻饶。皇上，臣妾都是为……林婉柔，这是我最后一次给你脸，再敢招惹我，我弄死你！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有点晕。皇上，你干什么？你疯了！闭嘴！
福太后回寝宫。别乱动！你想干什么？你说朕想干什么？你该不会是想乘人之危吧？你这浑身是伤，你觉得朕会有这个兴致吗？那我没伤，你就有兴致了。整天胡说八道，怪不得后宫嫔妃都不喜欢你。一个人不喜欢我，那是他的问题；一群人不喜欢我，那就是他们串通好的。你想的倒是挺开啊。那是当然，拒绝精神内耗，老娘配享太庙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！对了，你父亲说要进宫看望你。江淮安这个老狐狸突然要见我，肯定没有安什么好心。那皇上可应允了？江大人思女心切，朕自然要成全。思女心切，我看他是登基心切吧。什么？没什么。算了，还是先上药吧。你说，是朕帮你脱，还是你自己脱？上药这种事就不劳烦皇上了吧？再不脱，朕就帮你脱。真的不麻烦皇上了，臣下可以自己上药。你的伤都在后背，自己怎么上药？你再乱动，朕就把你绑起来。别绑别绑，我不动就是。疼就叫出来。我不叫。全身上下只有嘴硬。这狗皇帝长嘴林婉柔，又亲自给我上药，明摆着是利用我给江淮安拉仇恨。这下林家与江家肯定势不两立。到底是九五之尊，权衡之术也是让他给玩明白了。还疼吗？江淮安让你在朕身边装疯卖傻，看来是想博取朕的信任。朕倒要看看你们父女二人到底想耍什么花样。皇上，传朕旨意，晋江枉为嫔。从今天开始，此居梨花宫。梨花宫乃是皇上生母的旧居，空置多年，不曾有嫔妃迁入，如今竟赐给了刚入宫不久的江贵人。对了，江婉身体不适，从今天开始不必再向皇后请安。是，奴才这就去宣旨。这些都是今早皇上派人送来的赏赐。小主，您现在可是后宫中最得宠的嫔妃了。
得宠啊？啊？捧杀还差不多。小主，丞相大人到了。让他进来。是。臣参见。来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小主从前最怕丞相了，今日怎么敢？自入宫后，小主怎么就像变了个人？江平娘娘，你这是何意呀？都退下。是。本是让你替郎儿入宫，没想到你真得宠了。废物也算是有用处吧？我叫你取的布防图进展如何呀？你个老不死的，甲沟炎流脓流到脑子里去了。你当布防图是废纸啊？我说逃就逃。放肆！江婉，别以为你成了江平就不把老子放在眼里了。实话告知于你，你娘亲身体可不太好啊。你威胁我呢？我告诉你，老子是厦大的，你要是敢动我娘一根手指头，你信不信我去谋害了皇上，然后说是你指使的？到时候咱们全家满门抄斩，一个都别活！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你个逆女，我看你是疯了！恭喜你答对了，姑奶奶我就是疯子，有能耐你就杀了我，没能耐就把尾巴夹起来，哪来吐哪儿去！你，别以为这样我就奈何不了你！你给我等着！哼！哼！小主，你没事吧？丞相怎么脸色铁青的就走了？破防了呗，还想让我帮他偷布防图？臭不要脸的老倭瓜，我迟早弄死你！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救赎目标晋升为平，奖励敌人密报一份。江淮安命令江婉窃取皇城布防图。陛下，江丞相在丽华宫与江平关门密谈，两人并退左右，连翠竹都退到了殿外。可听到他们说什么？隐约听到皇城布防图。陛下，皇城布防图至关重要，江平毕竟是江家庶女，若她与丞相合谋，看来江淮安这是打算逼宫了。朕倒要看看江婉打算怎么偷朕的布防图。退下吧。是。来人！奴才在。安排江婉今晚侍寝。是。娘娘，娘娘，进来！娘娘，奴才听到江丞相命江平去偷布防图。偷布防图？那可是诛九族的大罪，你没有听错。奴才不敢靠近，但隐约听见他们谈话间提到偷布防图这几个字。太好了，只要江婉人赃并获，我不仅能杀了他，还能灭了整个江家。来人，梳妆，本宫要去给太后请安了。小主，你不应该替奴婢挡鞭子的。
你要是留下疤痕，以后还怎么侍寝啊？我才不要给那烂黄瓜侍寝呢！刘总管到。奴才给娘娘请安。娘娘大喜呀！今晚呐，皇上翻了娘娘的牌子了。恭喜小主，小主终于要侍寝了。恭喜个毛啊！我伤还没好，你就喊我去侍寝，摆明了是要虐待我，好不？娘娘，这怎么能是虐待呢？能侍奉皇上侍寝，那是您的福气呀，是不是？这福气给你，你要不要啊？哎呦，娘娘，奴才当然要了。果然，变态的主子身边都是变态。娘娘，那您先准备着，奴才就退下了。太好了，奴婢给小主准备的东西终于能派上用场了。什么东西啊？春宵密系图你个大黄丫头，哪来的脏东西啊？别扔啊，小主，我好不容易才求来的。您如今失去娘家倚靠，若是再失了圣宠，往后可怎么办啊？若是能以此怀上龙嗣，往后你弟子会……别说，我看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嘛。让我来侍寝，结果晾了我一个时辰，之后该不会真的外强中干吧？皇上，还真睡着了。姑母，只要江家倒台，那丞相之位自然会落到咱们林家的头上。到时候呀，咱们……启禀太后，柔嫔娘娘，江嫔趁着皇上睡着，偷偷溜进了御书房。真的？千真万确，奴才亲眼所见。不防图至关重要，偷不防图可是诛灭九族的大罪。去请皇后和各宫妃嫔随哀家一同前往御书房。这次有这么多人在场，看皇上还怎么包庇那个贱人。他果然想帮江淮安窃取不防图。警告！宿主对目标人物产生强烈的侵害意识，心绞痛惩罚启动。即便朕心痛而亡，也绝不任由江家犯上作乱。太后，江淮安指使江婉窃取皇城不防图，
一会儿只要推开御书房的门，保证人赃并获。江婉，明年今天就是你们江家满门的忌日。你在看什么？啊！皇上，您怎么来了？拿来！不行，这不能给你。警告：宿主对救赎目标产生伤害行为，3级性绞痛惩罚开始。拿来！不行，绝不能被他抓包，否则我可怎么活呀？你们在干什么？这成何体统！天杀的！偷看小黄鼠被抓包，我的一世英名彻底毁了，怎么办？好想死啊！江婉，你为了窃取布防图，竟然勾引皇上，真是厚颜无耻！这下人赃并获，还不快跪下磕头认罪！什么人赃并获？我听不懂。还敢装傻？给本宫交出来！走开！到底是什么呀？这什么呀？这是母后怎么了？这什么东西？哎，不能怎么是这个？羞死了！羞死了！这下人赃并获，我看你还敢怎么狡辩！皇上，江婉窃取布防图，罪该万死！你赶快下旨诛杀江婉并族！母后误会了，朕只是与江爱妃玩点新花样罢了。怎么，还惊动了整个后宫？什么狗屁新花样！各位，你们听我解释，我看这个真的就只是单纯因为我欣赏艺术。早知道干脆去偷布防图好，也不至于在整个后宫社死啊！这和在街上拉屎有什么区别？蠢货，这就是你说的布防图？怎么会这样？明明是布防图才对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布防图一定还藏在他身上，本宫要扒光他的衣服搜。放肆！你还真是不长记性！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再敢惹我，我就弄死你！皇上，柔嫔血口喷人，以莫须有的罪名谋害臣妾全族，此刑就该当何罪啊？林婉柔诬陷后宫嫔妃，死有余辜。即日起褫夺封号，降为答应，打入冷宫。姑母，你要相信柔儿，江婉真的要偷布防图。姑母，林家怎么会养出你这样的蠢货？以后哀家就当没你这个侄女。姑母。
臣妾告退。来人，把林婉柔带下去。江婉，你这个贱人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绝对不会！剧中原主在冷宫里受尽折磨，现在林婉柔也被打入了冷宫，我也算是帮原主报仇雪恨了。只是这个代价也太大了吧！以后在宫里还怎么做人嘛？谁让你看的？还给我！没想到爱妃竟然为了事情如此努力。这余祥前底是什么招式啊？朕也想试试。什么都是只会害了你。光看有什么意思？不如跟朕实践一番。实践你个大头鬼！滚！你深更半夜跑到御书房来看春宫图，不就是为了与朕共赴巫山的吗？现在害羞什么？皇上，反正臣妾烂命一条，早晚都是死。你要是不想断子绝孙，就赶紧给我放开！让朕断子绝孙，你舍得吗？他为什么没有盗取布防图，而是在这里躲起来看这种书？莫非是想让朕放松警惕？妈的，这普信男该不会以为我在勾引他吧？不行，我只能活3个月已经够倒霉了，总不能临死前连晚节都不保吧？哎呀，我的背好痛啊！你怎么了？什么怎么了？人家背上还有伤呢，你弄疼我了。抱歉啊，朕不是故意的，朕帮你看看。看个鬼！皇上自己慢慢实践吧，臣妾先告退了。好一招欲擒故纵！江婉，朕倒是对你越来越感兴趣了。不对，书房明显是被人翻过的。果然，你果然是来偷布防图的。好险，朕险些被你骗了。这是什么鬼地方？都怪这狗皇帝让我搬到什么梨花宫，害得我连回去的路都找不到了。轻点儿！这深更半夜的，该不会撞见冷宫里惨死的女鬼了吧？刚看完《春宫秘系图》，这么快就有人给我实践了？不对啊，这后宫里都是皇帝的女人，那这俩人岂不是在给皇帝戴绿帽子？这是要砍头的，这要是被他们看到了，肯定会杀我灭口的。不行不行，我得赶紧溜。这是原主娘亲的衣服，江淮安这个老不死的，果然使坏。
江婉及生母李氏即日起从江家族谱除名，户籍移出，此后生死与江家无关，10日内不见布防图，李氏必死。这个人渣果然心狠手辣，不过正合我意。我和李氏已经与江家无关了，日后江淮安造反，就算能牵扯到我，也绝对和李氏毫无干系。接下来得送你去一个安全的地方。皇上驾到！这狗皇帝怎么追来了？不行，不能被他发现。这么晚了，皇上怎么过来了？你侍寝到一半，朕自然要来问罪。若非系统强制朕今晚必须陪你睡，朕才懒得搭理你。等等，等什么？皇上，不如我们去那儿坐，臣妾好帮您倒茶。要是让他发现那件血衣就麻烦了。怎么，你这是不想让朕上床？当然不是了，只是陛下日理万机，实在辛苦，不妨坐下，臣妾替您捏捏肩。好，那你可要伺候到朕满意为止。没事。皇上，爱妃这手法如此娴熟，莫非是练过？还是说你又是在书里学的？朕劝你还是少看一些春宫秘系图，多看一些有用的书。可恶，又提这个。哼，皇上说的是。你在干什么？这是何意啊？这是在夸陛下。是吗？可为什么朕觉得这是不怀好意呢？真的是在夸赞陛下，竖大拇指是你真棒的意思，竖中指就是你真好的意思。你也真好。妈的，他就这么水灵灵的学以致用了。陛下，臣妾按的你可还满意？勉强凑合，接着按，不要停。没吃饭吗？按得真好。启禀小主，皇上近来都宿在梨花宫，奴才实在找不到机会杀江平。无妨，你是父亲留给我的最后一张底牌，我得好好用用才行。这只簪子上涂满了断魂散，无色无味，只需要在茶水里轻轻一搅，中毒者便会七窍流血，死得痛苦不堪。后日便是皇后生辰，奴才会在宴上对江平下毒，到时这罪名还能落在皇后头上。如此甚好，江婉死了，还能趁机扳倒皇后。陛下
一定能想起本宫的好，本宫一定能复仇。新任务：帝王偏宠模式启动，请宿主邀目标共坐龙椅。什么狗屁任务，他也配做朕的龙椅？任务完成后，奖励江家藏兵地点之一，失败惩罚新角头持续1个时辰。婉婉，婉婉，婉婉！婉婉，到朕身边来可。陛下，臣妾身份卑微，怎么能做龙椅呢？没事儿，过来可。可是这不合规矩。我让你过来！妹妹，妹妹何必推辞？伺候皇上是嫔妃的本分。来，还不快去！小主，大家继续。这该死的狗皇帝，这下我真的成了众矢之的，以后还不知道会有多少林婉如会冒出来呢。爱妃，嗑了那么久的瓜子，咱们吃个葡萄。来，还有一颗。爱妃，再来个月饼。任务完成，系统奖励已发放，江淮安藏兵地点之一，京郊10里庄。爱妃，朕可真是越来越喜欢你了。来人，倒酒。是圣上。小主，请用。小主，请用。婉婉，朕敬你一杯。警告！警告！检测出目标酒里有剧毒。你干嘛呀？来人，把这狗奴才给我拿下！闪开！说，何人指使你给江嫔下毒？下毒？这酒里有毒！皇上饶命！是皇后娘娘指使奴才毒害江嫔的。是皇后娘娘指使奴才毒害江嫔的。放肆！你敢污蔑本宫！皇上明鉴，臣妾愿以全族性命发誓，绝无此事。等一下，你为何将此物藏在袖中？等等，这只发簪，朕好像在林婉柔的宫中见过。来人，去把那贱人给我带上来。是。不是的，此事与林答应无关，是皇后娘娘指使的。你
把他给我押入大牢，我倒要看看，是他的嘴巴硬，还是刑具硬。皇上饶命啊！皇上饶命啊！皇上饶命啊！皇上，林大爷他死在冷宫里了。什么？启禀皇上，林答应是被人活活勒死的，死亡时间约莫为昨晚。昨晚？谁会在大半夜跑到冷宫里勒死一个不受宠的嫔妃呢？书中原主就是被人勒死在冷宫里，如今竟然换成了林婉柔，这真的只是巧合吗？陛下快看，林答应手底下似乎有字。江婉害我，江嫔，你为何要做这样的事？皇后娘娘这是何意啊？就凭这4个字，您就要定臣妾的罪吗？本宫自然相信你是清白的，可是林答应他指认你是杀害他的凶手，那么此事定与你有关，不是吗？皇后娘娘，绿茶我见多了，你别跟我来这一套。傻子都能看出来，这是凶手栽赃嫁祸的手段，你连傻子都不如啊！本宫知道，你是因为心急，所以口不择言。你放心，本宫不会同你计较。那皇后娘娘，您这么贤良淑德，不如你把这罪名背了呗。你到底在胡说什么？我江婉行得正，坐得端，是我做的事情我认，不是我做的，谁要是敢把这个屎盆子扣在我头上，那就都别活了。你说不是你做的，那证据呢？这就是证据。证据在哪儿？我的手就是证据啊！且不说我身上有伤，到底有没有力气勒死林婉柔？就算真是我做的，我的双手肯定也会因为用力过度而留下勒痕。我手上可什么都没有，足够证明人不是我杀的。妹妹背靠丞相府，若真想杀谁，也不必亲自动手啊。皇后娘娘这话说的还真是纠结呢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为什么要写下江婉害我？怎么着？他死之前还能跟凶手问明白是谁指使的，然后再把这4个大字写下来。这个江婉还真是不好对付，看来不能从他身上下手。陛下，此事既然有血字为证，不如先将江嫔禁足，待查清真相后再还他清白，如何？这狗皇帝一定会趁机把我这个丞相府的奸细拔除。皇后多虑了。皇上，您这是……林婉柔犯下死罪，不论是谁杀的她，都是在替朕解决麻烦。解决麻烦？今日之事只有我们4人知情，言轻是朕的死事，自然不会多言。皇后，皇后身为一国之母，一向端庄大方，自然会顾及皇家颜面，对吗？皇上说的对。林婉柔是谁杀的并不重要，
重要的是狗皇帝应该趁机铲除我才对啊，可是他为何要偏袒我？他心里到底在算计什么呢？叶灵渊今日在冷宫护我，绝非偶然。他是在迷惑江淮安，还是另有所图？明日子时不妨图未至，立姨娘命绝。哼，看来江淮安这个老狐狸是等不及了。江淮安，这可是你自找的。女儿，在呢？不妨图呢？老东西，有求于人就这个态度啊？给本宫请安。少废话，不想让李氏死，快把不妨图给我。你什么意思呀？请安。臣拜见江平娘娘。真快，快把不妨图给我。你急什么？我还有条件呢。江婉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我总要先确认我姨娘还活着吧，万一你拿个死人糊弄我，我岂不是成冤大头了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妃嫔不得出宫，我如何让李氏来见你啊？我是不能出宫，但是你可以让姨娘入宫啊。荒谬！只有妃位且怀孕8月才能召母入宫的，你凭什么就这么相信那个妓院出身的贱婢有资格入宫啊？你找死！来人！江淮安以下犯上，把他给我按住！你敢？干什么？江婉，你个逆女，竟敢打你亲爹呀！我忍你很久了，我娘是贱婢，那你对她强取豪夺，你连贱婢都不如。你如此大逆不道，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天打雷劈？哼！天打雷劈也是先劈你这个乱臣贼子，你说呢？我说江婉，别以为你得了圣宠就可以目中无人。我告诉你，皇上宠的可是江家的女儿，我能够送你入宫，就能让其他人取代于你。是吗？那就试试啊。要是明天日落之前我见不到我姨娘活着出现在我面前，你就永远别想拿到你想要的东西。站起来！江婉，你会后悔的。谁后悔还不一定呢。恭送丞相。我自己走。哼！剧中原主被打入冷宫，根本无法窃取布防图，可江淮安最后还是拿到了布防图，发动宫变。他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你是说他打了江淮安的脸？千真万确，卑职不敢胡说。
江嫔娘娘可真是女中豪杰。哼，果然是个疯女人。不过闹这么一出，究竟是妇女决裂，还是演给朕看呢？新任务发布，亲自下厨做江贵人最爱吃的菜肴。任务完成后，救赎值可达50%。放肆！朕乃九五至尊，竟敢让朕下厨！本次任务奖励江淮安党羽谋反书信。延庆，在，马上调查清楚江婉最喜欢的吃食。啊！皇上驾到！怎么净赶着饭点过来啊？小主，皇上来了，您快起身迎接啊！谁爱接谁接，我快饿死了，别打扰我干饭。婉婉，皇上万福金安，随便坐，别客气啊！小主疯了吗？竟敢如此无礼！完了完了，皇上一定会生气的。婉婉，朕给你准备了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该不会是什么贵重的赏赐吧？哎，何止是贵重，简直是无价之宝！哇，皇上你对我实在是太好。来，皇上，您说的无价之宝，该不会就是这个吧？啊？哎，朕听说你喜欢吃糖醋鱼，所以特地亲自下厨给你做的，怎么样？感动吗？实话说，臣妾不太敢动。快尝尝，朕可是第一次下厨，感觉还不错。他终于要对我下毒手了吗？我宁可被勒死，也不想食物中毒。皇上，臣妾知错了，臣妾以后一定好好请安，饶命啊！饶什么命啊？皇上，您还是将臣妾打入冷宫吧。江婉，你什么意思？朕辛辛苦苦给你做菜吃，你是觉得朕做的菜有毒是吗？自信点，把香去掉。刘希，进来。尝尝朕做的鱼。啊，老奴不敢呐。尝。是。快点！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奴才能吃到皇上亲手做的菜，奴才实在感激涕零。皇上做的糖醋鱼啊，外焦里嫩，美味鲜甜，是奴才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鱼。这情绪价值也真是让你拉满了。你看，朕都说好吃了，快尝尝。皇上，要不您自己先尝尝。尝就尝，朕都说了好吃。好吃吗，皇上？你怎么不咽呢你？警告，任务即将失败。不行，朕一定要拿到江淮安的罪证。好吃，特别好吃。朕已经吃完了，该你吃了。我不要。江婉，你吃不吃？朕都已经吃了，你还不吃？你要是不吃，朕就罚你3天不许吃饭。好，那我就3天不吃饭。求求
求你了，快尝一口吧，快尝一口！你只要尝一口，真给你黄金100两、1000两，啊！就算10000两黄金，你也休想逼我吃。江晚，你不吃，这就喂你吃。哎呀！这是你逼朕的。说了不吃就是不吃，你是不是听？皇兄，南疆急报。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狗皇帝，你要杀了我吗？我怎么可能想杀你呢？滚！王婉，江晚跟朕闹着玩呢。带着你的臭鱼一起滚！那个皇兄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府中还有点事，下次再来拜访啊。哎，你江晚，你简直……任务完成，奖励发放至御书房，请宿主前去查看。甚得朕心。传朕旨意，江晚校外会中，甚得朕心。即日起晋封为妃，伺候晚。啊！快点！哎，是，老奴这就去宣旨。都吃了啊！是。好一个江淮安，果真是狼子野心。奇怪，暗卫署监视江淮安数月，从未查到有如此确凿的谋反证据。陛下久居深宫是如何得到的？传朕密令，调派禁军，包围江府，监视江淮安的一举一动。此外，查清所有信中与江淮安往来的朝臣，一个都不许漏。是，陛下。那婉妃娘娘呢？继续盯着，如有异动，立刻禀报。是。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救赎值已达50%。下一个任务，请宿主在3日之内让目标主动索吻。开什么玩笑？让他向朕索吻，他没把朕杀了就不错了。系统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此次任务奖励，不费一兵一卒铲除江淮安一党。下次先说奖励。女儿，在呢。娘亲，婉儿，你是婉儿吗？娘亲都不敢认了。啊，对了，婉妃娘娘万福金安。娘亲，女儿很想你。江淮安，你对我娘做了什么？嗨，一条不听话的狗，本官自然要好好教训。你竟然敢说我娘是狗！你这个畜生！别！它确实是我从青楼买回来的，不是狗是什么呀？若不是为了拿捏你，它早就该死了。当年我娘卖艺不卖身，是你把她抢回去的，你才是猪狗不如！
没时间跟你废话。不妨图呢？拿来。滚！好女儿啊，真是做得对呀。李氏，我们该回去了。我要带我娘去御花园走走，等时辰到了，自会派人送她回去。随你。不过她已身中剧毒，没有本官的解药，最多活半。你太医，我娘中了什么毒？此乃慢性毒药，名为噬心散，每月需服解药，不然便会毒发身亡。那可有解药？此毒乃是南疆秘药，除了下毒之人，无人能解。怎么会这样？娘娘，请恕微臣无能，先行告退。婉婉不必担心，生死有命，娘亲啊早就想开了。娘亲，这么多年，你受委屈了。娘亲不怕苦，只是那个不防图，你交给你父亲，那皇上岂不是很危险？这谋反的事，咱可不能干啊。那张图是我胡乱绘的，那你父亲要是发现是假的，他江淮安又没见过真的，难不成他还能拿去问皇上啊？婉婉，你长大了，娘亲看到你如此聪慧，也算心安了。娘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替你找到解药，然后送你去安全的地方，颐养天年。娘亲相信你。江淮安出宫后去了哪里？去了城西一处老茶馆，卑职已经派人监视。看来他是迫不及待了。皇上，婉妃娘娘真的会将布防图给江淮安吗？不对，书房明显是被人翻过的。果然，你果然是来找布防图的。好险，真险些被你骗了。不管他们父女是否狼狈为奸，朕都要提前设防。即刻起加派御林军人手，修改所有的布防点。遵命。启禀皇上，婉妃娘娘求见。让她回宫等着。是。等朕想见她了，自然会召见她。皇上，您吩咐完了？滚！是。娘娘吉祥。刘总管，我可以进去吗？娘娘抱歉，皇上近日繁忙，暂不见客呀。那你能不能帮我将此物转交给皇上？老奴一定带到。多谢刘总管。好，那我先进去了。这是我唯一的筹码，希望叶凌渊看到后能明白我的意思。怎么会有这么小一只猫啊？咱们就是说，
一个手慢，呜！乖乖跟我回家吧，哈基米。娘娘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。如果我没记错，他应该是排行老3的逍遥王叶灵川。方才情急，本王多有唐突，还望娘娘恕罪。无妨无妨，是我该多谢王爷出手相救。举手之劳，娘娘无恙便是。我记得逍遥王的封地便在南疆，或许他会知道噬心散吧。听闻王爷刚从南疆回来，是，此次回京述职，会待上一段时日。听闻南疆稀奇古怪的东西有许多，王爷可曾听说过南疆秘药噬心散？噬心散？本王在南疆游历时，曾听当地苗医提起过，此乃一种极为阴毒的秘药。可有解药？解药应当是有。那王爷可知京城何处能买到噬心散的解药？这个嘛，鬼市或许能找到。真的？王爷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若是您答应，我必有重谢。虽然不知道娘娘有何用途，但看在皇兄的面子上，也会尽量帮你的。太好了，多谢王爷。皇上，这是婉妃娘娘送来的信。他人呢？娘娘已经离开了，奴婢退下了。真的感谢王爷能帮我这个忙，要是你以后有什么需要，我肯定也会帮你的。你在干什么？皇兄，臣弟参见皇兄。臣弟方才与娘娘相遇，正闲聊了几句。闲聊？闲聊需要拉拉扯扯？我们什么时候拉拉扯扯了？既然有皇兄陪着娘娘，那臣弟就先不打扰了，先告退了。王爷，你刚才答应我的事，你放开我！江婉，你是不是忘了自己的身份？光天化日里与亲王拉拉扯扯，成何体统？你的妇道呢？妇道这2个字从皇上嘴里说出来，也太好笑了吧？你敢说朕可笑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你自己3宫6院左拥右抱，还有脸说别的女人不守妇道？而且我跟逍遥王清清白白，不过就是说了2句话而已。不会是你自己心脏，看什么都是脏的吧？放肆！江婉，你是不是以为朕不敢杀你了？那你杀啊！谁不让你杀了？来，往这儿杀！快点，快点！你怎么了？不对。什么不对？回梨花宫再说。这小家伙好像伤势很重。他的后腿断了，但是不像是摔断的，倒像是被人生生扭断的。竟敢在宫中行如此残忍之事，朕定有彻查。先不要声张，我总觉得这里面不太对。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还不太确定。小猫的骨头细，也有可能是摔得碰巧了。你兴师动众的，万一搞错了反倒不好。我刚救下这只猫，叶灵川就出现来救了我，怎么会有如此巧合的事？翠竹，小主您吩咐。我跟你说，你先这样，让我再……
知为何，正看他如此开心，这一刻，什么奸臣之女，什么系统任务，似乎都变得不那么重要了。朕只觉得心口某个地方被填得满满的，很温暖。皇上，我们给他起个名字吧。好啊，你说了算。白白嫩嫩的，那就叫他刘兰哥吧。朕还以为你要起什么名字呢？刘兰哥多好听啊！切，小乖乖，以后你就叫刘兰哥啦。请宿主尽快完成任务，剩余时间不足5个时辰，失败惩罚3级性绞痛。婉婉，你送朕的东西很有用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我就想出宫看看。好啊。啊，皇上你答应了？该不会是耍我的吧？君无戏言。我本是随口一说，没指望他能应允呢。今天真是太阳打东边落下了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去？现在。好啊好啊，我自从过来，我还没有去外面看过呢。我去换个衣服。早就听说古代晚市热闹非凡，马上我就要见到了。不是，这大街上怎么一点都不热闹啊？马上就宵禁了，肯定没有人啊。那我大半夜来这儿做什么？早知道就白天过来了。没关系，朕带你去找。好啊。汤葫芦想要？想买。打烊了。是。这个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快帮我戴上试试。好看吗？很好看。时候不早了，该回宫了。别呀，我还没玩够呢。这样吧，皇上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要是答对了，我就跟你回宫；你要是答错了，那你就请我吃大餐，怎么样？你说。提问：颜青用暗器的时候，为什么不用这根手指？怎么突然感觉好冷啊？你何时连颜青暗器用哪根手指都了如指掌了？哎呀，你先别说这个，你快回答我问题。因为他的这根手指马上就要被朕给砍掉了。回答错误，正确的答案是因为这根手指是我的呀。颜青怎么用啊？皇上，你人好笨啊。抱歉了。朕不喜欢从你的嘴巴里听到别的男人的名字。哎呀，我就是开个玩笑的，你不想请我吃大餐就算了。下不为例。
好了。叫公子。好的，公子。晚上，好酒。吃菜，别顾着喝。哎，客官，您的瓜子儿。果然。在看什么呢？公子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楼里似乎都是男客，而且从我们进来到现在，连一个女客都没有看到。你有所不知，这天香楼是京城有名的欢场，这里面没有女子也是正常，女子都在里面的包间。原来如此，公子，我们一会儿能不能去鬼市看看？你去那种地方干什么？哎呀，我从来都没有去过，听说那里很是稀奇，就想过去看看。好，独依你。多谢公子。我敬你一杯。警告！检测到目标杯中含有剧毒，请立即阻止。来人，呼叫！你没事吧？说，受何人指使？陛下，此人已服毒自尽。陛下，此乃江家死尸标志，定是那江淮安狗急跳墙，意图行刺陛下。哪有刺客会蠢到把自己主人的姓氏刻在脖子上，生怕别人不知道是谁指使的吗？这分明是欲盖弥彰，栽赃陷害。处理干净。是。上车，回宫。可是你刚才答应了我要去鬼市，我还要去找噬心散的解药。故意示弱骗朕出宫，是不是你和江淮安串通好的？是不是你和江淮安串通好的？你胡说什么呢？刚刚我也差点死了，好吧？我若既报，朕以为你能骗过朕。叶凌月，你混蛋！叶凌渊，你脖子上面长的是个肿瘤吧？你脑子里的戏能不能像你的智商一样少？就你这样的还当皇帝？我看你脖子上面长个脑袋，就是为了凑身高的吧？江婉，竟敢对朕出言不逊，你真以为朕不敢杀你吗？哎呦，还想杀我？你还真是癞蛤蟆打哈欠，你好大的口气！你杀了我呀！你杀呀！你怎么着？有本事你现在就掐死我！反正我也没几天好活了，总比天天被这个威胁被那个迫害强。大不了有可能我死了，我还能穿回去呢。穿什么？懒得跟你废话，真是拼多多砍到头了，仗着自己脑袋有病就为所欲为，我呸！哼！
江婉这气鼓鼓的模样，倒是比宫里那些唯唯诺诺的女人生动有趣的多。滚！卖老子！婉婉，叶凌渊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婉婉，你别生气了，朕刚跟你闹着玩的。闹着玩？你家闹着玩还带掐脖子的？你怎么不去跟太后闹着玩啊？方才有旁人看着，我就是演个戏，你别生气了。还演戏？用不用我给你颁个金扫帚奖啊？滚开啊！我看到你就烦。撤！靠！这什么鬼设定啊？怎么每次摔倒都亲嘴啊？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救赎进度80%，奖励已发放，江淮安造反计划详情已传输至御书房。婉婉，你可真是朕的大恩人。叶凌渊，你这个色狼混球，你不要脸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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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疼啊，疼得很。婉婉，朕越发喜欢你了。朕喜欢你肆意洒脱、随意发怒的样子。虽然你总惹朕生气，但朕认了。他说喜欢我，不可能。江淮安一旦造反，他肯定会杀了我的。所以现在他一定是有不可告人的目的。叶凌渊，你少来这套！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不过是帝王心术，想用美男计哄骗我，安心替你卖命，对付江淮安，是不是？你真以为我这么肤浅？这不是我让刘总管转交给你的那封？你把这封图交给朕，证明你站在了江淮安的对立面。你选择相信朕，朕很开心。谁要选择你了？我不过是也想让那个老东西死而已。你就不担心我给你的这个是假的？万一我和江淮安联合起来演戏，故意骗你的呢？有系统验证过真假，朕当然相信你。朕信的不是图，是你。婉婉，等江淮安认罪伏诛之日，朕一定会保你和你母亲安全。不会受到任何牵连，这意味着我不用被白灵勒死了，我可以继续活下去了。真的？那陛下能答应臣妾一个请求吗？你说。不论结果会如何，无论江淮安会做什么，您都要保我不死，可以吗？好，朕答应你。这个玉佩是父皇留给我的，在一定程度上，它犹如免死金牌。我以此玉起誓，一定会护你周全。太好了，臣妾多谢陛下。不用谢。还有，喜欢你是真的。翠竹，
我交代你的事情查清楚了没有？回小主，奴婢按照您说的去假山处查看，果然发现有被人为损坏的痕迹。看来我的猜测是对的，我就说我摔下来不是意外，是有人设计好的。小主，是不是有人害你啊？哎，没有，你别多想。我娘呢？用了药便睡下了。小主，咱们偷偷将姨娘藏在宫里，若是被发现，可是触犯了宫规啊。哎呀，无妨，我总不能眼睁睁看着我娘回丞相府那个火坑吧？对了，今日我交代你查清楚的事情，你就给我烂在肚子里，不要和任何人提起。小主放心，奴婢明白。还有，也多留意寿康宫的动向。是。叶灵川也是太后一手养大的皇子，或许这件事和太后脱不开关系。御花园碧波池畔有药物相赠，难道是叶灵川？我倒要看看他究竟想干什么。王爷，不知王爷找本宫来，所谓何事啊？婉妃娘娘，本王找你来此，是有重要的东西给你。这是？此乃噬心散的解药，本王总算不负娘娘所托，找到了。王爷，你是如何找到的？我听说那鬼市凶险无比。虽然过程曲折了些，但好在有惊无险。只要能帮到娘娘，本王冒再大的风险也都是值得的。王爷，你没事吧？可有受伤？小伤，无妨。王爷大恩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了。哼，女人果然都一样，一点小恩小惠就能让她感恩戴德，投怀送抱。娘娘言重了，只要能帮到娘娘，让娘娘展露笑颜，这便是对本王最好的报答。王爷的恩情，婉婉永生难忘。什么狗屁宠妃，最后还不是要落入本王手掌心？娘亲，皇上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觉得朕想干什么？私相授受，将外人带入宫中。江婉，你若是不给朕一个合理的解释，朕就把你们母女二人打入诏狱。别！我说，你最好老实交代，不然你自己知道后果。这一切都要从江淮安让臣妾替嫡姐入宫说起。他用我娘亲的性命威胁我，让我帮他投皇宫的布防图，以便他谋反。这些朕都已经听过了，朕想听重点。
重点就是臣妾肯定不能助纣为虐呀，所以我就给了他假图。朕想问的是这封信。这封信啊，这封信是逍遥王给我的。皇上也知道御花园的事情，臣妾后面派人调查过了，那棵树确实被人动过手脚，刘兰哥的后腿也是被人扭断的。皇上，你不觉得这一切很不对劲吗？所以，你是觉得叶灵川另有所图？臣妾只是觉得不安。江淮安给我娘亲下的药是南疆秘药噬心散，而逍遥王的封地也正好在南疆，这些线索零零碎碎又都能连在一起，臣妾觉得逍遥王很可疑。比如呢？比如，他今日在御花园对臣妾说了些不合时宜的话，臣妾觉得他对臣妾颇为关心。他对你说了什么？哎呀，无非就是些似是而非的胡话，就是说什么若是有需要可以向他求助之类的。臣妾只是觉得他殷勤的有点过头了。所以，你宁愿接受他的殷勤，也不愿意向朕开口。臣妾只是不愿意麻烦皇上，更何况以臣妾的身份，又凭什么让皇上相信？若朕允许你麻烦呢？若朕允许你麻烦朕呢？天危难测，臣妾如何敢赌？他终究是从未信过朕，若非那古怪的系统，朕与他之间恐怕早已是你死我活。是朕疏忽了，朕从未考虑过你在宫中如履薄冰的境地。皇上，婉婉，以后再有人敢欺负你、伤害你，不论是谁，朕都不会放过。皇上，您为何突然对臣妾说这些？或许是朕良心发现了吧。听皇上这意思，倒像是做了什么亏心事。那你猜猜看，朕做了什么亏心事啊？臣妾猜不出来。婉婉，你总是给朕无尽的惊喜。你总是给朕无尽的惊喜。那要是真是惊喜的话，皇上打算怎么赏赐我呀？说到底，是朕一直在利用的，或许也该稍作补偿。你想要什么赏赐？皇上这样问的话，臣妾哪好意思说呀？万一我要了你又不给，那我岂不是怪尴尬的？那你有什么愿望？愿望？我愿望可多了，比如恢复自由。朕再给你一次机会，重新说。比如后卫。后卫？算了吧，臣妾觉得我现在这个待遇也挺不错的了。怎么，是对朕的赏赐不满意啊？正是要紧。
劳烦皇上传太医帮臣家验一验这解药吧。颜青，传太医。陛下、娘娘，此药成分复杂，但是里面几味主药确实专克噬心之毒，应是解药无误了。太好了，娘亲，你快吃。婉婉，不痛了，我心口那股一直揪着、憋着痛的，真的消失了。真的吗？太医，快给我娘亲看看。恭喜娘娘，李夫人脉象平稳有力，这噬心之毒解了，再休息几日便可痊愈了。退下吧。是。太好了！您再也不用受江家人的威胁了，您自由了。婉婉，有你是娘的福气。陛下，臣妾恳请您立刻送翠竹和我母亲出宫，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安置。朕正有此意。颜青，卑职在。立刻带领一队精锐，护送夫人和翠竹前往临城行宫居住。那里守卫森严，远离京城是非。路上注意安全，有任何闪失，提头来见。卑职领命。婉婉，你一定要保重，娘等着你接我们回京。小主，奴婢会照顾好夫人的，你要保重。你们放心，等我处理好这边的事情，就去接你们回家。二位请。不哭了，等一切尘埃落定，朕陪你，接他们一起回宫。皇上，谢谢。朕刚刚跟你说的话，你好好考虑。想立你为后，朕是认真的。可是皇上已经有皇后了。你怀疑过叶灵川，那你就没怀疑过穆婉舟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林婉柔的死是怎么栽赃到你身上的？皇上的意思是说，皇后和逍遥王，那我之前在竹林里撞见的狗男女，竟然是穆婉舟和叶灵川。皇上一直都装不知道。朕也有自己的苦衷，不过这一切很快就要结束了，朕需要你的配合。难怪原书中没有我的帮助，江淮安也能拿到布防图，竟然是叶灵川这个隐藏 BOSS 搞的鬼。看来只要帮皇帝扳倒他们，我和娘亲才能安稳活下去。皇上放心，臣妾一定全力配合。江婉，快跟我走！江淮安发动政变了，他不知道从哪儿得到了布防图，城外叛军和城内叛徒里应外合，皇城就要守不住了。皇兄命我立刻带你和皇后太后撤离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陛下呢？陛下怎么样了？皇兄正在前殿浴血奋战，没时间多说了，快跟我走，马车就在外面。哟，
这不是宠冠后宫的婉妃娘娘吗？怎么如今落本宫手里了？哀家真是后悔，早知道就该全力扶持临川登基。叶凌渊那个不孝子，心里只记恨着哀家当年处置了他那个卑贱的娘，何曾将哀家真正放在眼里过？谁说不是呢？若不是先帝偏心，本宫现在就应该是临川的皇后，哪轮得到你这个奸臣之女宠冠后宫？本宫早就看你不顺眼了，哼！今日就让你生不如死！你笑什么？死到临头还疯了不成？我就笑，你管得着吗你？你小贱人，你还敢嚣张！来人，将他拿下！是。皇上，叛军他们杀进来了！叶凌渊呐，叶凌渊，你个昏君，宠幸妖妃，残害忠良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了。识相的话，乖乖滚下来跪地求饶，兴许老夫还保你一个全尸。你敢背叛我？背叛？你也配？江淮安，你不过是本王的一块垫脚石罢了。等你死了，本王会把弑君的罪名安在你的头上，到时候本王就能名正言顺地继承王位了。好毒的计！你不得好死！江淮安已伏诛，尔等皆是被其蒙蔽胁迫，只要现在放下武器追随本王，本王可以既往不咎，今后加官进爵，荣华富贵，享之不尽。我等万岁追随逍遥王，逍遥王万岁！皇兄，你看，这便是人心，这就是大势所趋。你是体面的自行了断呢，还是需要臣弟亲自送你一程？你当真以为朕会束手就擒吗？我知道你不好对付，所以你最爱的婉妃已经在我手上了。那个女人真是蠢呐！我不过是给了她一瓶解药，她就对我感恩戴德，毫不怀疑的就跟我走了。现在嘛，应该正在母后和婉周那里好好享受呢。你当真以为朕会在乎他？别装了，皇兄！我知道，他就是你的软肋。看在兄弟一场的份上，你现在自刎谢罪，或许我可以考虑留他一条活路。如何？那你便好好看看，这是谁？嗨，逍遥王，看到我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啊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不是应该……贱人还敢嚣张！来人，把他拿下！拿下！放开我！原来你是装作信任我。你可算是开窍了，现在才发现本宫是装的。
你不会真以为本宫看得上你吧？就你这样的，倒贴3个，本宫都下不去嘴。贱人，竟敢戏耍本王！不过也无所谓，本王的军队已经把你们包围了，你不在我手里，那又如何？是吗？你们做什么？你当真以为撕掉军队，勾结江淮安，能瞒天过海？朕早就知道了江淮安藏匿叛军的地点，并且悄无声息将所有的叛军全部换成了朕的亲军。所以自始至终，被包围的都不是朕，而是你呀，傻弟弟。不，这不可能！本王是不会输的。好一个算无一策的皇帝，好一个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叶灵渊，成王败寇，本王认输便是。林川不要！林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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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看来一切终于结束了。是吗？那为何救赎值却没有100%？难道……皇上，臣妾有一个请求。臣妾能不能出宫？警告！现在的致命攻击锁定救赎目标，最终任务出发！你去死吧！皇上！传太医！最终任务出发，替救赎目标挡下致命一击，任务奖励救赎值100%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婉婉，朕答应过你，保你不死。叶灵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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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叶灵陛下伤势过重，匕首正中心脉，臣已无力回天，请娘娘节哀。废物！你这个废物！皇帝乃是万金之躯，你凭什么说无力回天呐？你在宫里这么多年，你是吃闲饭的吧你？都退下。是。叶灵渊，你这个傻子，谁让你替我挡的？谁让你死了？我以前总想着，如果死了，我就能回家了，那里没有算计，也没有危险。
但是穆晚舟的匕首刺过来的那一刻，我竟然有点舍不得了。也不是说你喜欢我吗？我还没有好好给你回应呢。你不是问我的愿望是什么？其实我的愿望是能回家，可是我现在不想回家了。我只要你醒过来，只要你醒过来，我就答应做你的皇后，好不好？检测到宿主任务圆满完成，符合终极奖励兑换条件，是否兑换？立刻！兑换成功，能量传输修复开始，系统绑定解除，祝您好运！婉婉，婉婉，你方才说的话，可作数？作数，全都作数，只要你活着，你说什么我都答应。